大家好，我是生生，欢迎来到全新的一期《轩辕剑七》正式版攻略流程视频。上期的剧情大家应该还有印象了吧？很快嘛，过去的时间没多久。上期呢，我们是做了老者下丹的一个任务，得知呢他以前也是墨者，同时呢获知咱们主人公对吧？以前啊，竟然小时候被救呢，是因为墨者，也就是红二姑娘那个太傅的原因。然后也把我们游戏上最开始逻辑的一个漏洞给补全了。现在我们就继续推进我们的主线，沿着这个蓝火前行啊。给大家来说一下，我们本期呢会有一些支线任务来做，然后呢也跟主线任务来混杂在一起啊。如果大家看的比较的粗略的话呢，可能会觉得有一些啊这个连续就是怎么说不太连贯啊，但是应该还好啊，仔细看就行了。因为他们的路线非常的重合，所以我们就放到一期来做，同时呢给大家做到全支线。阿兄，你瞧这裂痕，这痕迹和乙地山上的好生相似，不过生山的裂痕比这小了许多。乙地山、商山、高阳遗迹一路到这儿，裂痕是越来越深了。只有轩辕剑气能造成这种裂痕，果真是大小姐来此降妖了。往前看看吧。来，我们就顺着这个剑痕啊所朝的方向去寻找这个大小姐绿衣女子的身影。哎，你们在我田里干什么呢？倒也不像来偷菜啊。老张，失礼了，没踩着你的作物吧？我们只是路过，看见这裂痕，觉得好奇才走来。那是天雷劈的。天雷？啊，这大概半个月前呢，夜里突然刮风下雨，一道闪电打下，震得我从床上滚下来。我担心田里出事儿，赶紧从家里跑出来。结果，哎呦，田中有位仙子拿着发光的大剑，正追着一头妖魔打呢。我呀，才想看得清楚点呢。你猜怎么着？又一道闪电亮瞎我这狗眼呢。再回事儿，两个都不见了。人怎么会突然消失？老张，你真没看见他往哪儿去？没有。什么也没看见。我说呀，这肯定是仙女下凡来捉妖吧。啊，你挺识相的，我家大小姐确实是天上仙儿。哎，不晓得去哪儿了吗？阿兄，我们不妨跟着裂痕走吧。啊，那个方向是夜翼，要是小哥真的找到仙女，看他能不能把这裂痕补起来，行不？好啊，我尽力。我看前方这应该是我们游戏旅程中第一次遇到这么大的一座城池，对吧？之前只能说是村镇啊。我看这 NPC 们啊，他们一些对话我们可以了解的更多的剧情背景知识。你看上头有令，别让咱们不好办事啊，就是很多人的逃难来到这个地方，估计是妖怪作乱，然后他们想进城呢却得到了拒绝。我们现在要啊沿着这个剑痕一路往北前进，但是在这座城镇中呢有一些支线任务，我们顺便给大家做一下。一个叫彭母，我们走到这儿的时候呢，这个人啊就在这儿啊，帮帮我这个老妇吧，估计有什么事情了。遇上什么困难了吗？大爷，大爷，你可一定要帮帮我！我二朋兄他不见了，被妖魔抓去了。你可得帮帮我啊！
老夫人，先别着急，给我们讲讲你儿子的事。我儿前些日子出门打猎，便失了音讯，就怕是给妖魔抓去了。大爷，您看来身手不凡。没问题，我们会帮你找到儿子。阿兄，我总觉得那老夫人讲起话来特别夸张，像是她说她儿子的长相就不知道是真是假。母亲眼中的孩子自然是美化许多，不过他时而紧张时而冷静，确实有奇怪之处。尽管这个人很奇怪啊，我们还是答应他帮他找回他的儿子。这里还有一个任务，小兄弟，可以拜托你帮个忙吗？嗯，前几天我家小犬走丢了，好几日了还没找着，最近森林里出现了皮狼，我担心会出事啊，可我现在受了伤，暂时没办法去找，希望能……好，一定带回令公子。嗯，他说他儿子啊，就小犬嘛，对吧？小犬不就是我的儿子嘛，走丢了，让我们去也是帮他一下这个忙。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这样安排这个路线啊？这两个任务呢离得特别的近啊。我们先找这个真假难辨这个任务啊，任务名称记得真假难辨的话，估计其中有什么蹊跷，对吧？我们就往回的方向走吧。这边应该是一个西南方向，是吧？这个姓彭的这个人他说的，他儿子消失不见了。怪了，这足迹不太对劲，不太像是妖魔行走时留下的。不太像被妖魔抓走了呀，对吧？他说他儿子可能被妖魔抓走了。是躲到洞窟里了吗？我先去探探。逮到了，抓住他们！猎物上两道手的飞羊跑了，包围他们。这是仙人跳吗？糟糕！看来从头到尾都是人吃人，没什么妖魔惹祸。难道老夫人的儿子也有可能也被强盗劫财了？哎，回头再和老夫人说一声吧。可是这老夫人告诉你，你们是谁？你是彭修吗？啊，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啊？而且你们还他们杀掉了你母亲，在昆阳城里正担心着你呢，躲在这树林里做什么？对，母亲在城里，我得赶快回去。他们怎么杀掉那群人的？得赶紧回去。我总觉得他看起来怪怪的啊，这个人就离谱。然后我们现在来做一下啊，这个寻找小犬的任务就在这里附近啊，我们从这里继续前进看看。这是之前啊这群啊人这个住的地方，我们之前探索这个地图的时候，大家应该还有印象，上一期的时候，对吧？咱们探索这地图就说，哎，这地方怎么看起来有人在住啊，但是没有什么宝物啊，原来是这样。看那儿有条黑色的大狗，这狗怎么会和狼妖混在一块儿？一样都是狗，自然会混在一块儿了。大王，那你怎么不跟鸟混在一块儿呢？怎么没有？本大王不就跟你这鸟人混在一块儿？啊！他们过来了！休养！
小犬啊。小犬？你是说这条狗妖？什么狗妖？它只是一条普通的狗啊，你怎么就杀了它？抱歉，我以为是要找令公子，是我没搞清楚状况。谁要你的臭钱？哎，这个人我没办法，我们还是获得了相关的奖励啊。就是说呢，这个任务我觉得规划的挺离谱的，就是按理说这，哎，我就这个必须得插一句话了。这个台湾的这个编剧啊也好呀，这个文案也好呀，老是把这个很多相对现代化的东西，这个弄到这个，就是掺杂到一块儿。你看我们这个游戏里面，像那个将军在演讲的时候，像什么回家操持家务那个事情啊，我个人觉得就不太妥当啊。包括一些其他的吧，我就不多吐槽了，好吧。但是这个游戏的本身我觉得还不错啊。我们现在就继续回去做任务。之前那个小犬呢，没办法，我们以为是他的儿子，没想到是他的狗啊。然后而且那个狗呢，也是狗妖跟那群狼妖一起在进攻我们，我们只能说自保呢，把他们全部杀掉。我们现在回去找这个彭修，他先见到我们，把那群强盗杀掉之后就跑回来了。啊？怎么两手空空的回来？我还想着这回骗去的小子，看来挺有钱的。我到那儿时，人都已经被杀光了呀。我也不知该怎么办，就虚应他们走了。那尸体就晾在那儿。不会被人发现吧？这母子，小鬼可得好好给他们个教训。所以，这都是骗局。哎，不，大爷，你误会了。跟强盗合作，联手劫财，还用死去的妖魔当作伪装。我还误会了什么？你们至今为止都害死了多少人？大爷，您别怪罪，我年老力衰，丈夫又早死，生活实在过不下去。求您饶过我们。这种人大家觉得可以原谅吗？他们手下不知道多少人命啊，肯定要正法。拿下，坚决拿下。开玩笑呢，还有原谅这种选项就离谱，我就是这种人必须就是恨不得一件一件把他们全杀了。你这个家里条件困难和你去啊联合强盗为非作歹，这是两码事啊，这不能混为一谈吧。好，这样我们就解决了两个支线任务，继续前进啊，前方还会有支线任务，同时呢我们还可以把我们的天书啊终于更进一步了。就是之前跟大家说的啊，像这个丝绸啊、白钢啊等等东西，对吧？我们现在就可以获取了。这边呢会有一个商铺老板，我们可以在这儿买到白钢。这个玄铁重甲也不错，我们现在身上2000块钱可以买啊，这个960。但是买了之后呢，咱们一些东西就没法提升了。这个是不错的，但是我觉得没啥必要。这个可以提升咱们的生命和防御力，这个是提升，我们就先不买，我们还是先买这个白钢啊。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天书的情况吧。看我们的天书啊，需要额外的7个黑铁才能够升级，那我们就买一下。先提升我们主人公的攻击能力啊。好的，天书中的神兵攻防升到了3级啊。如果我们这个天书啊再给它具体化一点就好了的，我们能进入天书世界中进行一番这个种田创造，那就挺不错的啊。3级之后我们就可以使用正常的材料来提高我们这个云锤柄。之前我们完成那个寻找小犬也好呀，那个仙人跳，就是聚集啊，他这个骗我们那个彭母也好呀，都可以获得画格，这个可以让我们正好把我们的云锤柄给升级，攻击力提高了2点，还提高了3点的暴击率，对吧？然后这个呢我一看一下需要5个白钢，哎，它也可以提高了，对吧？它这个也可以提一下，对吧？碧玉黑火结晶棉布给它提一下啊，提高一下这个妹妹的攻击力。然后我们还需要多少个白钢来着？5个，对吧？
啊，一下就没钱了。这一个白钢太贵了，一个白钢这500块钱，这实在离谱。好，我们的攻击力又提高了8点啊，加上咱们那个剑柄啊，刚刚是提高2点，这又提高10点攻击力。主人公的攻击力现在已经来到了104点之多，对吧？还有这个惊涛啊，这个需要5级攻防才行，这又需要3个白钢，可以提高1点攻击力和2%的一个爆伤。我个人觉得加成有点小，那就算了。这个也是黑铁白钢啊，但是他们两个，我说实话，暂时不太想升啊。这个帐目黑铁倒是还可以考虑考虑。但是这两个人的攻击力比起咱们主人公的来说呢，啊，算了，升了吧。我看看啊，3个帐目，4个黑铁，这个四个黑铁，一共8个黑铁，4个白钢，我们不一定够钱了。4个白钢是800块钱，我们就不够了，对吧？哎，这个木头这也可以升一升。3个黑铁，升了吧，不升白不升啊，还需要一个加一个，一个和一个，还有一个丝绸，一个和一个，还有一个丝绸。主人公呢？主人公是3个白钢，天哪，太贵了。这样吧，把我们的钱全摆了啊。少买了一个黑铁吧，卖一个东西啊，卖一个大拳50。把我们的钱全部投资在我们这里啊。可以啊，攻击力再次给它提高6点，虽然说感觉没那么必要，但是升了吧。需要一个丝绸，还需要一个白钢，给主人公再一个白钢也升了200块钱，正好能换一个白钢啊。好的，主人公的攻击力又提高了1点。现在咱们的主人公属性给大家来看一下啊，现在主人公已经是114的攻击力，然后这个25%的暴击几率，138%的一个爆伤。当然我们的妹妹也提高了她的属性啊，然后前方还会有一个支线任务，同时这也是我们朝北啊循着剑痕前进的一个方向，所以说完全没问题啊。发生什么事了？我阿父前些这里会遇到一个叫静儿的小姑娘。你阿父今天有大家时间直接给大家跳过，但是我会给大家复述这个剧情，因为我讲的比较快，他们配音的话讲的比较慢啊。他就说他父亲呢出去狩猎，但是呢却迟迟没有回家，于是在这儿守望着啊，我们就帮他找一找他父亲的一个下落。现在我们从这个城镇的东北方向出城，然后呢就循着剑痕继续前进啊。裂痕竟一路从昆明阳绵延至此，这些都是轩辕剑造成的。那还用说，大小姐要用起轩辕剑，天底下就无妖魔能敌了。上古神器竟有如此威力，对你这种普通小鬼来说，确实只是比普通的剑强些而已，不是人人都能发挥它全部的威力。但既然有轩辕剑在手，夫人又怎会无法杀死妖魔呢？你哪只眼睛看到大小姐杀不死妖魔啦？肯定是妖魔太多，大小姐要多花点时间一一追杀。哎，结果我们沿途又经过了一个村庄啊，这个村庄中还有一些支线任务，我们也给大家做了吧。全支线既然都说了，那就做了。哎，这里我们又开启了一个全新的石敢当传送阵啊，你看这边啊，再回头看一下，对吧？这个城镇中的所有支线都已经全部完成了。这里有一个支线特别特别的长啊，所以大家到时候要注意了。这是货郎，哎，这有个老者。发生什么事了？哎呀，我这腿又疼了。行，这个老人告诉我们呢，他的腿啊最近有一点问题啊，非常的疼，无法走路。然后呢，就拜托我们啊，能不能
啊，跟这个村里的这个人们啊问一问，对吧？有什么这个最近新发生的一些啊稀奇古怪的有趣的事情啊，让他听一听。并这个时候可能还没有报纸之类的，对吧？所以我们就帮他一下啊。然后这边有一些瓶瓶罐罐的缸啊什么的，我们都打碎一下。我们现在很缺钱，很缺钱。大家都看到，先前咱们升了升武器，我们这钱直接全花光了。你看，这又获得一个黑铁，不错。这边啊，这个老人的支线任务呢，是其他一些支线任务的前置啊。比如说，先前我们走到那个桥上看，在那摸着后脑勺那个人啊。所以我们现在呢，就在村中啊，替这些人，替这个老者呢，问问情况啊，叫做搜集异闻。啊，大小姐肯定是往这方向来了。瞧，这地上又多一道轩辕剑痕呢。在下叶一载，叶正。初次见面，不知三位来此所谓何事？我们正在找人，若有冒昧，还请见谅。不打紧，只是许久未有外人来访，姑且一问。不过诸位说是在找人。是，我们在找一位穿着绿衣身背大剑的女子。找她做什么？有何不妥吗？啊，就在此地约莫一旬之前，一个风雨交加的半夜，忽然传来了一声巨响，有人大着胆子隔着门板偷看了一眼，只见一名绿衣女子手持大剑匆匆离去。隔天早上一看，杜先生的船坞竟被毁了，人也不见踪影。平时杜先生在这船坞中为大家修理船只器具，如今人却不见了，唉，着实令人担心呢。那女子往哪个方向离去了？她往寒清湖的方向逃去，就在东边不远处，深入密林即可看见了。多谢。哎，你看，这就为什么我说的啊，它会有一些杂乱，因为你走到这儿的话，就会固定触发这个主线剧情。它就告诉我们的这个绿衣女子啊，往哪个方向去了，我们可以去追踪一番，对吧？但是呢，这里咱们还有这个支线任务呢啊，我们就往这边村民们啊口中问一问啊，有什么奇怪的事情，告诉那个老者。一定是有人假冒大小姐，这冒充大小姐的家伙可真容易惹事，抓到他后我得好好教训教训。大王，说不准冒牌货还有很多个。那就一个一个全抓出来。这得花多少时间？大王别说笑了。然后呢，大王认为啊是有人冒充大小姐，然后我们这边啊瓶瓶罐罐又拿出来这个励志之魂啊，机关毫命中敌人是有几率附加流血的效果，持续15秒、啊、可以给我们的啊那个小姑娘炼化一个，但是现在先做支线吧。做完之后咱们就去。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要我说就是天台密林的青铜大老虎啦。那头老虎面目狰狞，他一吼啊，10里外都听得见。听说他还会吐火呢。等我们了解完了这些异闻啊，就看一看是否如吉鹏大王所说，对吧？有人在冒充这个大小姐，然后啊往这个北方前进。这个异闻呢，要给老者问好多次。我们正好看一看吧，说不定其中也有一些关于游戏世界观的介绍呢，对吧？他说有青铜大老虎，应该是个机关兽，是吧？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哎，你可不知，现在可是风声鹤唳。我听说关中那边啊，好多人都被抓去当了官奴，还上了铐，游街示众。都是些什么聚众滋事或私铸钱币的事儿，还通通连坐。哎，幸好咱们这儿算是天高皇帝远，还没什么事情。又是一个关键信息。最近啊，各地纷纷出现了一些情况啊。
可见目前这个新朝也是面临一些问题了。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有，就怕你听了吓着了。不瞒你说，我可是汉高祖时候的人，活了200年，见过不少事情。啊，你活了200年？你们晓得东边的林子吧？那时候我在林子里打柴，碰上两个老翁，想着天色不晚，就看看他们做啥。哟，原来是在下捉弄棋，我就把斧头扔在一边，看他们下棋。看着看着肚子饿了，老翁还分我果子吃，那果子真是鲜甜可口，我到现在还回味无穷呢。几局棋后，老翁便提醒我时间已晚，要我赶紧离开。你猜怎么着？一低头，我斧头的柄……这已经是老掉牙的故事了，对吧？就是说，这个大家应该看过吧？相关的这个传说或者相关的典故和故事啊，所以我们直接就给他跳过。然后呢，回去跟老丈来回报，他这个腿不行了，我们就帮他打听打听。话说你们离这么近，你吼一嗓子，河那边的人估计也能听见啊。这些是我刚打听到的传闻。哦，有趣，有趣。嘿嘿，那个去林子里打柴的人，岂不是比我还老了啊？哎，还有吗？啊，哎，再帮我打听一下吧。他说要再帮他打听一下啊。没办法，为了给大家做全知线，这个时候呢，还有一个事情啊，就是，我们必须要做这个任务啊，才能够触发后面一个任务，所以还是值得一做的。主要他给我们1000的经验值啊。而且另外一个任务啊，他送一个叫什么百段金刚，就是好多都给的这材料都是非常珍贵的，还是有这个做的必要的。但是像刚刚那个老翁那种老掉牙的故事呢，我就不给大家展现了，对吧？如果是新鲜的，我们就给大家看一看。最近有什么新奇的事？刘氏复起，李氏为辅。哦，这个关键。最近这句谶语四处流传，你们听过吗？嗯。对了，南方起事的那群绿林军不就姓刘？就不知那个李氏究竟是谁了。这是一个关键信息，是吧？就说这个刘和李啊，怎么怎么着？难道说这个绿林军啊，起事的首领啊，我们都知道这个刘秀是吧？他们刘伯升啊，两个将军，现在四处慢慢传出了一些阵语啊，相关于他们的。哎，这个就是一个新的支线。沿路可真漂亮。一定要猎到手，不过一个人闯进去还是太危险。这个人叫叶纯啊，没问题。这个本来是作为一个我们这个奇遇故事链中的一环啊，但是呢，他却单独交给了我们一个任务，让我们帮他猎一只岩炉。哎，说到林子里的狼，我倒想到一道谜题。有个人与林子中的狼对抗许久，降很久之后被封了个大官，你们猜？他是被封了什么官？你们都不要说，让本大王想想。不是，你不是想想吗？等他想着不说话了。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哟，又来了。我想想啊，我前些日子又到林子里打柴，打着打着累了，就到寒青湖旁休息一会儿。结果，哎，我实在糊涂，一不小心就把柴刀碰到。哎，这个老哥又是说那个什么金斧头、银斧头的事情啊，类似的。然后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个细节啊？就是我们这个吉鹏大王啊，他非常的有意思啊，他就不想多扇几下翅膀。如果附近没有可以他停靠下去的一个地方的话呢？没有他落脚的地儿啊，他就踩到我们这个妹妹的那个机关手臂上。如果有地方的话，他就会落到那个地方上啊，很有意思。再给老者汇报一下啊，这些是我刚打听到的传闻。他又让我们第三次再打听啊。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你知道故事吗？艾夏捉鹿棋的那个寡妇。
我最近常看到一个小伙子来找他下棋，他俩这个就是家长里短啊，跟我们这个游戏的世界观不太相关，所以我就不给大家多看。相关的就是那个刘氏父起，那个李氏如何如何，那个很有意思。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最近有呀，朝廷的大人们去林子里捉妖了呢，而且他们还在林子里建了一栋好大的青铜屋子。阿父说那东西都比树木还高了，不晓得是给谁住的呢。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信息，我们前去啊寻找这个剑痕的路上其实也会经过这个丛林啊，林中呢有朝廷的部队，那肯定就有李军了啊，李军是现在的主要的主战力量嘛，而且他们建了一个很大的青铜房子，难道有什么重要人物来了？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我这儿也没啥新鲜事儿，只是杜先生进林子也好些时日了，不知他是否安好。他对大家都和和气气的，对孩子们也都挺好，还替我们造了那些机关。不过上次听说有个朝廷大人来拜访杜先生，却被他给骂走了。我们都猜想杜先生肯定是个了不起的人。这也是一个很关键的信息是吧，杜先生啊，这个村庄中竟然有一个人精通机关之术啊！朝廷中人啊，还有人来请教他，就不知道此人是谁啊？最近可有什么新奇的事？还要啊。其实，前些日我又遇上了下棋那两位老翁，其中一位自称天台仙翁，说与我有缘，可以实现我一个愿望。我就想到有个老友，几年前走了，我特别想念他。便问仙翁有没有办法再见他一面，仙翁给我施了个入梦的术法，让我在梦中见到了老友。我还想着人死了多可怜啊，结果他竟然大鱼大肉，好酒好菜，身边还有仙女相随，原来死了之后还能过得比活人舒服。老友说他现在无病无痛，不必下田，不必打猎，日子可快活了，就是担心故乡的阿父，不知他好不好。我就跟他说，你阿父平日有我和镇子里的人照顾，没事儿，就是偶尔会担心你，有些郁郁寡欢，但既然你过得好，那也没什么好操心的了。讲完后我才想问他分我点酒肉吃，没想一回身梦就醒了，仙翁也无影无踪。好了，故事说完了。哎，这个还有点意思啊，这林中的仙翁到底是否确有其事呢？这个人是在胡扯还是说真事呢？我们说不定在这个仙林中啊，森林中探索的时候呢，有可能会遇到一些情况，对吧？现在咱们就回报给这个老头子啊，我说老头子，回报给这个老人家。最后他说，你阿父有我们照顾，你就安心的享福吧，知道你过得好，大家也就没什么好担心的了。这一定是胡言那小子说的吧。谢你们啊，替我跑了这么多趟。哦，你看有好多的经验值啊，血型酒、紫衣酒，还有这个金创药。我们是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啊？这个老者呢，笑着笑着就哭了，然后他也知道是胡衍说的这个事情。难道说胡衍的这个好朋友就是这个老者的儿子吗？我个人觉得是的。啊，这样我们就做完了此地的支线任务。还有一个就是帮那个人列盐炉的，还有就是那个小朋友的父亲还没有回去的两个支线，在前方呢顺着主线就可以完成。这个老者的任务啊，虽然说寻骑士的这个过程有一些无聊，但是最后的结果呢却让这个故事也多了一些韵味了，对吧？这边有一个大宝箱，不要错过。我已经提前给大家探好了路啊。
哎，你看里面又有这个很好那个丹药，可以提高我们10点的气血上限，相当于一个是配饰了，直接就我们一个不错的配饰也就加10点生命上限气血上限。哎，又有这个大步黄铅，这是一个药，黑火结晶4个，还有一个朝颜丹，不错。这是黑火的痕迹。不错不错，这的确是黑火留下的痕迹。大小姐定是追杀黑火妖魔，沿路追到这儿来。方才的家伙还不知感恩，口出恶言。大王刚刚还说是有人假冒，怎么现在就改口了？逝者也已，被过去绊着脚步可不行啊。这里呢就是说之前啊那个叶正啊他就有点怀疑这个大小姐啊，结果让这个吉鹏大王呢很生气。现在呢他发现了黑火踪迹之后，就觉得确实是大小姐啊这个绿衣女子卡尔剑卡尔轩辕剑去寻求这个妖魔的踪迹了。我为什么在这儿停下呢？因为如果再往前走他就触发那个支线任务啊，因为离得都是很近的，两个对话不能掺起来就不太好。休养。这个炎炉是可以被我们的这个炼妖给收进去的，但是这次又失败了。收进去的话可以获得炎炉的那个元灵。有战斗的痕迹，或许是被妖魔缠上了。然后我们就发现了那个小朋友，对吧？小朋友他爸爸不是说出去了一直没回来吗？你看这儿还有一个临时的居住的场所，他父亲应该是啊有战斗的痕迹啊，不知道如何了。哦，带着香包的陆林军，恐怕这就是静儿答复了。叛军早归。是啊，叛军早归，叛军早归西了。又是陆林贼党，一起归西吧。走吧。有说他这个父亲啊应该是怎么说呢，可能跟这个 李军他父亲的死可能跟这个李军有关系啊，我们要回去回报死讯。但是我推荐大家咱们继续一边做主线，你看这个主线附近呢有一个传送石，可以回去呢把这个任务给完成，所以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追踪任务换成家学渊源，就是说想在这儿猎那个炎炉的这个人啊，前方有一只炎炉，我们帮他打猎啊。这个任务呢可以打完之后就瞬间完成，这些经验值呢还是都不要错过吧。哎，就在这儿就一只啊。这狼果真挺大只的，佩服佩服。他应该不会突然。哎，如此呢，叶纯啊就会给予我们1000点经验，还有3个画格，还有这个神农药引的奖励。这样呢，我们要注意一下前方的一个情况啊，这个士兵非常的多，要小心翻车啊。他们有一些人的伤害是特别高的，可以慢慢的来打，不用一次引太多了。我们打的话呢，先打这个。我们现在中了这个流血，因为被那个弓箭射中，但是我们有那个流血回血的 buff， 那个装备，你看咱们血量在慢慢回升啊。还是非常关键的，所以我就说提前练好这个配饰啊，这些都会用到。这里直接召唤一个这个凶妖阵啊，把他们最好都召进去。好的，又中了这个流血，我们又可以来慢慢回血了。
然后距离我们主线任务的这痕迹一路向北出发点，我们过去看看。啊，沿着这个痕迹继续一路向北啊！星耀，继续来一个射药阵，然后他来射。这个大锤兵啊，小心一些！来，让我们闪避一下。哇，你看他这伤害，一下会打掉我们半管血，但是他后面会有一个很大的硬直，杀掉。还记得之前我们完成异闻啊，那个寻找奇闻支线任务的时候啊，那个村民说的啊，有一些村中有一些青铜大老虎，然后还会喷火啊，说的不就是这种机关兽吗？刚刚那个火球，对吧？所以这个奇闻和咱们这个故事背景也是对上了。我们也从奇闻那儿也知道，对吧？比如说有很多的这个朝廷的军队进驻了这个丛林中。你们都说头狼指挥狼群作，不能这么说。然后我们在这儿休息一下，发现这个剧情呢都是重复的，我们就不用再看，这样在这个篝火处呢存个档，我们就可以继续前进，沿着这个轩辕剑痕啊向北了。是李军，待会儿都放轻脚步，我们绕过去。这就是村民说的青铜宫殿，是吧？对，支线任务对这个的补充啊，我还是给大家展现出来了。琉璃造的元灵武器，可真不错呀！今次一定要用这玩意儿立个大功劳。小师妹，别来无恙。师妹不但与通缉要犯厮混，还在向客官坏了我李军好事，这是铁了心要与我们作对了呀！叛徒，闭嘴！绝不会让你干扰师兄大业，你势必过不过诺。竟然遇到了孙策，为天下魔童报仇，什么魔仇？天下大乱。是。哎，你看咱们身上中了这个回血的 buff 之后，我们就开始这个，对吧？中了那个流血的 buff 之后，我们就开始疯狂的回血，完克他们，然后打掉他一定血量之后，就会触发这个剧情动画 QTE。千万别按错，宁可慢一点。我在疯狂回血，所以就可以跟这个人硬刚。等着瞧吧，师兄是不会败给你们这群庸才的。小心！阿兄，红姐姐！啊！竟然还有这招！哎，两个小鬼没事吧？红儿，你受伤了，还好吗？小伤而已，不碍事。我真的没事，小意思，我早就习惯了。有意思。
如何？复魂牢吸引妖魔，捕妖家捉住他们，接着用着机关取出元灵，最后借妖魔的元灵强化武器。走了，小鬼们，别在这儿磨蹭了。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啊，青铜建筑。大家还记得咱们游戏一开始的时候啊，那个李军啊，在我们山村中啊，疯狂的寻找妖魔的踪迹。同时，对于妖魔他们非常的感兴趣，是不是就为了啊眼前的这一切呢？就是把妖魔抓住之后，对吧？困住他们的元灵来造武器。这样我们啊，在左边用一下这个传送石啊，回去完成一下支线。要距离我们之前那个夜翼是吧，相对比较近的地方。这个好像是传送回了那个小村庄是吧，看一看啊，那个孙克应该是逃走了，但是那个他啊，应该是花费了不少功夫造的那个机关兽啊，是爆炸了。我们从这儿往回走的话，其实也很近了啊，跟先前那个地方的这个远近差不多。哎，不管如何还是得找到，不管如何还是得找到这个静儿那个小孩，告诉他他父亲的一个情况，这种呢也是没办法的。我很喜欢我们这个游戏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很少见的，不能说很少见的吧，轩辕剑系列其实经常会出现啊一些情况，我不知道大家这个感触深不深啊。轩辕剑系列和其他一些啊当年的一些国产游戏有个很大的区别，就是它里面啊很多人啊并不是遵循啊并不是有那种简单的善恶之别的，对吧，反而是你会觉得他们各自都有自己所认同的理念，然后呢并坚持着这个理念前行。然后我们这个游戏其实也看到了一些人，比如说之前那个想要把我们杀掉的李正，想要救村民的那个，对吧，他就是。你没有找到我阿父吗？你阿父已经走了。和你阿母好好过日子，你阿父会看顾你们的。可是阿母上个月就已经……哎，这样我们升到了29级，获得了这个千段钢，这个非常高级的材料，还有金创药。看一下这个千段钢，最高级的特殊素材，可以使神兵工坊制造最强力的武器，与我们之前获得的那个啊凤凰啊凤凰羽还是什么的那个是一样的，对吧，还是凤凰翎，对吧，凤凰翎是吧。哎，这样呢我们本期呢就到此结束了，其实完成了大部分的支线任务，同时呢我们也是慢慢追踪到了绿衣女子，也就是吉鹏大王大小姐的一个下落。当然这些支线任务也给我们反映出了当前的这些所处的一个乱世啊，算是一个乱世，对吧。你看啊，有一些人呢因为生计啊，有一些人因为这个妖魔作乱啊，导致呢去做啊，危害人类的一个勾当啊！当然，这群人的恶呢，在这个太平盛世里面可能就隐藏下去了，但是情况稍有波动，他们就会显现出来。包括这个可怜的小朋友，对吧？他的父母都已经去世，包括之前我们也见到了那个老者啊，他那个儿子已经死去，他自己呢现在也无人照料，但是村中人呢啊，对他其实也还好。所以说，我看到了很多当前啊这个游戏所描述的世界观中人们的生活状态。这样我们下期呢就会继续推进我们的主线剧情，看一看继续追踪这个黑火和这个轩辕剑砍出的剑痕呢，我们能看出啊什么样的更多的一个线索。这样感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